7月3号，有媒体曝光近日古嘉城线吻女友人的画面，疑似恋情曝光。随后有网友扒出女方身份是网红小八，被拍到的照片上的项链也是小八经常戴的项链。女方还通过微博小号发过和男朋友的聊天截图，对方在聊天中称想和他结婚。据悉，近日有媒体曝光古嘉城线吻女友人的画面，疑似恋情曝光。据报道称，当天古嘉城和朋友聚完餐后在路边等车，只见他双手搭在女方肩膀上，古嘉城先是低头凑到人家耳边，之后在美女的后脑勺送上亲吻。几天后，古嘉城在和美女吃饭，饱餐过后，女友主动拉起古嘉城的手臂往自己的脖后一放，依偎在了古嘉城的臂弯中，全程黏在一起，十分亲密。古嘉城1992年6月19号出生于云南昆明，外形气质独特，长相帅气，不仅舞蹈天赋出众，更是才华横溢。